王的乡亲大家好，我是溪仔墘老田的大汉的后生，我是阿关。欢迎收看麻园历史真趣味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麻园历史的第一年。你敢捌想过麻园的历史是对当时开始？200年前还是300年前？咱先公布答案。麻园的历史上早的记载是268年前的1749年。根据日本时代出版的《新德听志》安尼记载，乾隆14年，也就是1749年，德参旧社因为德参溪，也就是头前溪水泛滥，土木画开业、画复兴以及同事钱主伯这3个人，因含正社番来参详。牵线伫金门厝甲凤山徛2溪交错即个所在，称作德参新社。社番分线徛起伫今仔日的新社、番仔边、马铃厝、北市、麻园等等即个所在，伫遮咧拍落经政。这是历史上对咱麻园以及北市上早的记载。会使讲1749年，也就是对今年2017年起算的268年前，是咱麻园历史的第一年。伫这段记载内底讲到的这个社番，就是平埔族斗卡斯。咱伫麻园大汉的这个乡亲，和平埔族斗卡斯敢佫有啥物关系呢？268年前的平埔族，敢有啥物物件留到今仔日呢？咱豆豆来看。